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是 Dan. 最近收到很多私讯问, 为什么韩国部分网友们 不喜欢目前正以惊人的气势在排行榜上 迅速上升的女乐队 QWER, 所以就整理了一下这个内容。 9月23号 乐队 QWER 以姚家爱的陈聪元作词作曲的主打歌 Late Malcolm 回归了。而在新曲公开后 排行迅速上升， 10月1号 上升到 Melon Top 100 排行的5位， 在 YouTube 音乐周榜单中 获得2位， 并在韩国热门歌曲 Top 100中 排名第2， MV 也在 YouTube 热门影片排行榜上 位居第1， 迅速突破了1000万观看， 展现了最爱女乐队的强大影响力。但是随着歌曲的成绩越来越好， 有部分韩国网友们表示， 陈聪元给了歌曲指导编曲还 出演了MV， 甚至出现在MV幕后花絮中， 在微博上提到在IG上宣传， 真的做了所有事情， 这点真的让人难以理解。 陈孙元说， 他想透过QWER展示自己想做的音乐类型， 但其实他也可以透过姚家爱的来展现这些。 陈孙元透过K-POP歌曲来展现女性的坚强与伟大， 这点真的让人觉得很帅气。 然而这样一个人， 竟然为进行不雅行为和损害女性权益的QWER写歌， 让我非常失望。 那些原本讨厌陈孙元的韩国男性， 现在竟然还在感谢他， 这真的让人连笑都笑不出来。 因为 QWER成员中 有2位是直播主出身， 而且走的是性感风格， 所以在女性使用者较多的论坛上 相对不喜欢他们， 认为他们降低了韩国女性的人权。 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 虽然我并不讨厌QWER， 但他们变得过于火爆的话 确实会出现问题。 只要一搜索成员们的名字， 马上就会跳出他们过去在直播时 露胸做出刺激性的内容， 甚至还有19禁的造型。 这些人在没有经历过练习生的磨练 就成为一线女团， 这样的情况发生后， 未来可能会有更多类似短影片， 甚至出现更多青少年直播这类不雅的内容， 这确实令人担心。 说这种话的人， 就算陈翠远不是给QWER写歌， 而是给了其他人， 如果那首歌成功了， 他们也一定会找理由批评他， 说什么不把那首歌用作姚家爱的主打歌， 而去关心别的地方。 这样的人明显不是粉丝， 姚家爱的都已经7年了， 让他们各自做想做的事情吧。 最近发表的歌曲跟以前相比， 曲质确实有所下降， 虽然还是有像阿达吉这样的好歌。 希望陈翠远不要去帮助那些不雅直播的主播， 能更专注于自己团队的音乐发展上会更好。 当然接到工作就应该全力以赴啊， 如果随便做， 谁会再给你下一次机会呢？ 应该展现出自己最好的实力， 这样别人才会基于你的能力再给你工作。 如果这次的歌不好听， 那些在说女权的人肯定会嘲笑说， 陈翠远已经不行了吧， 每天在那里一边抹黑女团， 一边又在讨论女权， 不觉得很矛盾不正常吗？ 陈翠远是犯罪了吗？ 到底女主播怎么会降低女权呢？ 谁来解释一下？ 所以对于部分韩国网友们的指责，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不过这首歌确实很好听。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查欧努的日本实际人气。查欧努今年在日本西武巨蛋进行了2次演出， 在K-Arena追加了2场安可演出， 一个人以仅仅4场演出就吸引了超过10万名观众。 哇哦， 查欧努是在2020年 나야이디는강남이和여신강림连续爆红后， 在日本内人气大增了， 看100次都会被帅到100次， 真的每次都惊讶， 拥有无法让人拒绝的外貌， 不是我的idol， 但还是感到骄傲， 确确恰恰， 靠脸为国争光真了不起， 确确恰恰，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